个林天使的一个画作哈，我们的张先生呢自己估价呢是估40万，我们来评估一下目前市场上的参考价是多少，请见价。10万元。哎，还不错啊。嗯，其实你安尼应该本钱回来啊啦，对不？敢有？没有啦。啊，这边是我的这个8到80，这很笼统啊。因为我跟你讲啦，林天石的作品，因为他并没有什么画廊在代理，也没有什么公开的成交记录，甚至于你连那种什么雅虎上面看到的也很少，所以说真的，他的这个行情其实是很难去做评估的，所以我会认为这样子的作品还是以卖得掉为准，卖得掉就是它的行情。这幅画我来看，我觉得它还是装饰性大于艺术性，因为我觉得它的这幅画看起来就是好像色彩啊，看起来漂漂亮亮的，可是说真的，它的艺术性我觉得也就是平平了。嗯，对啊。来，邱教授，你怎么看这个？这张画呀，这张画其实说实话，如果说以这个纯粹艺术的观点来看的话，这张画其实并不是非常的好，那甚至呢哈，可能很多人会觉得说这张画看起来像是那个外销画的那个效果。那其实呢哈，这种说一提到外销画三个字的话，就整个这个感觉那个质感整个会漏掉。那其实我个人认为说，其实林老师的话，以这张画来看的话，他其实比较擅长这一种水墨工笔的系统的。那或许哈，对于林老师来讲的话，油画或许是一种习作性质的，或是练习画好玩的，反倒是像这个东西的话。说实话，如果要我选的话，我会选它，不会选它。对，为什么呢？因为其实它的这一个工笔，类似工笔的这种所谓的油票画，其实比这个的效果好了上100倍、1000倍。对，嗯哼。啊，今天最起码全部都原画了哈。我觉得价值跟价格其实根本，价格不用去考虑哈，价格其实是真机啊。但只要是真机的话，它其实基本上其实就应该要收藏住，毕竟它是一个老画家了哈。好，今天非常感谢张先生了哈，谢谢您，谢谢。好，接下来呢，我们要特别欢迎的呢是来自于林楚是住在台南哟，高雄，高雄啦哈，高雄的杨三友哈，啊，杨三郎跟你有关系不？无关系。你爸爸是不是杨三郎？不是。哦，我们刚刚一直在那边讲杨三郎，哈，那他呢？他的名字呢叫做杨三友哈，来自高雄。啊，你爸爸听讲有很多很多的古董，为什么他有那些古董？他以前就是在当在做渔业的时候哈。有时候那个遗传出去啊，啊出去哦，这个讲起来以前都是要被枪毙的。那个船员一出去哦，他不去抓鱼啊，有时候就跑去到澎湖去啊，就赌博了或者怎么样了，啊回来不太敢回来嘛，就船就乱开嘛，有时候都开到那个广州里面去了。啊，在广州里面去那个越过中线跑到大陆去哦、喔。对对对。啊，那就投奔自由了啦。那时候是民国40几年的时候。民国四十几年的时候。那他们还有再回来吗？有啊。然后就带了这些东西回来这样子。他有带一些小东西啦回来啦。嘿。他说啊，这个老板有在收这个东西，我就来拍马屁这样。哦，所以林爸爸的东西都是这样来。也不是全部都是啦，那就是那个50几年。还在做遗传的时候哦，这样来的，哎，那个差不多。哎，可是你爸那时候的话，收这些东西，他不会觉得很危险吗？那时候什么警备总部那种哦，有啊，啊什么通匪案呐，吼，对啊，我说现在就是我就要讲这些了，因为哈，就是有一次哈，有一艘遗传不是我父亲的啦，别的那个渔业公司的，他回来了，那个我们。这边海关那个临检处就去检查嘛，那个渔船出去回来一定要检查的，以前呢、啊，就检查都好了哦，就一个人看呢、啊，看到一个渔船后面那个一叠啦、啊，厚厚的，就哎过来，你后面这个是什么东西啊？一说都是宣传单呐、啊，对岸的宣传，大陆的宣传单，哎。他怎么敢放在身上啊？那个以前那个船员都是，那他干嘛拿一叠拿个一张也就算了？不是他们，就是到那个大陆里面去的时候哈，他那时候就说，哎呀，我这个船坏了啦，怎么样啊？他就帮他修理，也不要钱哦、喔，啊，给他吃啊，给他穿啊，或者是那个都请客这样啊，对，然后回来了再。把那个他的遗传的油都加满了，就送你回来，一个人就一叠的那个宣传单，那个就给你了。
啊，有的不是啊，那你在那个海中间的时候就可以丢掉了，但是那个就是不晓得怎么样就掏个胖，也就没有哦，没给你胆啊，没给你胆啊，啊都被抓掉了嘞，抓掉就抓去了啊，啊抓去了，你什么时候东西啊？什么讲也讲不出来，就行了啊，啊行了，他就通匪了，就供出来了啊，啊都，廖先生叫我去的啦，啊，廖先生讲完，就抓廖先生去啊！哎，邱先生叫我去的啦！啊，一供出来就是一百，反正你不管怎么样，你就是他要抓到源头，然后你来的时候呢，啊、你就是一定要供一个人出来这样子。对啊，所以所有的一群人就全部都被抓走了。啊，你爸爸有没有被抓？没有啦，要抓也是抓那个传人，怎么会抓到老板呢？老板才是最幕后最大的指使者啊！不会啦，他们是遗传的。不过那个是那个年代哈，确实啦哈，那个你说实在的哈，光是你们拿这些东西，恭喜在马博沙朗加特博迪卡哈，你在那个海这个东西不是那个海中间哈，如果捡到这些东西的时候，人家连捡都不想捡，后赶快把它丢掉，因为你带回来会有一些麻烦事情，你知道吗？如果按照你这样子一个说法啦。但如果说你在那个外面那个坊间那边去买去怎么样收的话，那就又另当别论了哈。不过爸爸那时候到底留了多少的古董？后来你们有清查过对不对？有2000多件哈。我父亲去世的时候，去世完之后，我们就他有一本也有写一本书啦，那本书有，现在不知道有没有带来。我爸爸还出过著作，他是没有那个了，那时候他是。去世了以后他有写那本书哦，结果有一家那个古董商啊，他说要出资啊，那才印啊，结果就把它印出来，是不是？对啊，有一些精彩的收藏，他是也不是说什么精彩的收藏呢，就是说他以前说的那个东西啊哈，像都很棒啊，我看起来都很棒、啊。像来，我们给观众朋友们看一下哈。龙泉，你2000多件现在都在你这边吗？没有啦，没有。现在呢，都在哪边？都兄弟分了，他拿几百件，我拿几百件啊，这样啊。其实吼，应该卖分，恁应该吼一个人够出一个1000万，伫高雄遐边买一栋老瓦厝，啊，把这些古董全部放起来。然后呢，就把它变博物馆，然后收门票这样子。没有办法啦。啊，结果现在你分了几件啊？差不多200啊，哦，那也不少啊，哈。来，我们来看一下哈，其实都还蛮精彩的哈。那其中呢，今天呢，我们的杨先生呢带来了几件作品呢，几件这个收藏啦哈，来到我们节目当中呢，让大家来欣赏一下哈。首先第一件呢是这个清朝的烟枪，对不对？对。这个清朝的烟枪是怎么来的？这个差不多民国差不多60年初啊，就是我爸爸去买了。一个床，我们台湾话叫安眠床啊，安眠床，就吊在那个床的那个上面哈，那个是在是盖眠床盖过来的，对，跟它是藏在里面还是说挂在外面？就是挂在那个床的那个吊在那个那个要怎么讲啊？那个上面也有那个。名称定啦，名称呢，文管哈，他在挂蚊帐的，就跟那个挂蚊帐的那个哈，就绑在那个旁边嘛，他要抽鸦片的时候就拿来就会吸了，就这样啊。其实那个充满画面，你知道吗？你就想说这个前，就是说那个安眠床，以前是啥人困在遐，啊，搞不好是一个贵太太，一个小姐，或者是一个老太婆。然后躺在那个安眠床下边，然后一边躺着那个安眠床，一边在那边吸那个鸦片，好有画面哦，对不对？来，那个安眠床刚好在家。有啊。啊？不过，啊，你被都被钉在安眠床嘞？啊，就在我那边啊。还在你那边哦？对啊。啊，你有没有睡在上面？没有啦，我太太有。哦，你嘎仔，我除了画面上面哈，这位阿婆搞不好会来找你，哎不？我太太有在上面睡啊。他在5岁的时候，那个是不是那个红木的？红木的话现在不得了，那个安眠床。我不晓得了。就是在这个地方嘛。就这个吗？不是啊，这个
这刚刚是伪妆台呢，这个是妆台啊，妆台的后面，这个是化妆台，后面这个地方，后面这边还有一个啦，就类似于这个是，哎、啊，你唔对，迄伪妆台加迄红木是共一组的个对啊，不，以前那买的时候哈都是分开买的，像这个椅子，这也是分开买的、啊，那个都是爸爸买的，是不是？对啊，哦，好，来，我们首先来先看一下哈，这个呢是那个烟枪，这个烟枪，这烟枪是。假婚的吼，是鸦片的。鸦片的，阿贝安纳西。这个应该要有酷色吧？这个是这样子哎，是这样子吗？对、啊。可是我们看到画面不是都是这样吗？它如果有勾环，它有勾环啊。不是，因为它这个上面，它的上面这边有一个这个，应该是放鸦片的地方，烟锅的地方。烟锅的地方在这边，但是它的形状是这样子嘛？哈，那有一个盖子这边，哦，盖起来。然后这边有一个这个烟锅，然后这边呢有一个壶点，你看它很雅致哦，然后再过来呢，这个就是烟枪的一个地方哈，烟嘴的地方在这边。那我们看画面的时候呢，那个电影的画面的时候都是这样斜着，对不对？嗯，这样子是这样子吗？它这个没办法斜着，应该是直的。直的这样子。应该直的，对，因为那个烟锅要朝上。那你就没有办法躺在那个安兵层上面啦。是，所以说其实他刚刚大哥讲的时候，其实我有点不是说全部都躺着、啊，他是半坐半躺这样啊、喔，这样坐着躺啊，不过伊嘛是还骨髓嘛唔丢啊。这一个要垂到外面去。这个要垂到那个床外面去，对，因为啊，伊这一根管可能吸鸦片的重点在这个地方，鸦片它要有一个鸦片烟灯。来把那个鸦片给助燃，对，所以它有一个火源在，你那个火源不可能放在床上，不然就整个烧起来了，开什么玩笑，对不对？要把那个鸦片哦烧成膏了，对，这样才能够吸了。要鸦片烧成膏哦，对的，鸦片它是鸦片泡一颗一颗的，那它是像这个是中式的烟管哦，它就是放在这个地方，放这个地方，那加热的时候的话。它因为它整个是铜的结构的，所以哈，加热的时候，整个这边大这个区块加热以后，它的那一个就会成烟状，从这一个这边这个孔里面，在这个地方跑出来。所以其实呢，哈，它有一个重点是要加热。你说这个吗？哎，横的那一根就这一根，就这一根。那你看那个中间那个不是有一个那个像这个灯一样的东西吗？其实那个就是用来加热用的。用加热用的那它加热的地方是在哪边？我假设这一支好了，这一支的那个，所以其实这个是不是鸦片烟枪？我个人有点小小的疑问了，因为它不会有它没你没地方可以让你加热，因为总不能直接拿这个头一夯吧，知道吧？哈，就是好像烤番薯一样把那个頭、啊、那个呢短的这个呢，这个确定是这个是这个是抽鸦片的没有错，因为它就是放这个地方。那它加热呢？如果是烟灯的话，它加热它侧面这个地方看到没哈？侧面的地方它就是你看。我们有图片里面有一个是他在抽鸦片的画面，你看他怎么抽的？来这边这个地方有没有注意到那个躺在床上那一对看到了没哈？抽鸦片的就是左边这个黑白图片，抽鸦片是左边那一个，右边那一个人是服侍他抽鸦片的人。哦，这个是服侍的。对对对，所以哈，我就是帮他点灯，帮他要瞧那个什么那个烟灯的那个烧的角度了，因为你在烧烤的过程当中的话。他一边要拿那个像是一个像是像耳簪子一样东西去挖那个烟膏，因为那个烟膏本身的话，要让它可以均匀的在那个这烤成那个烟状这样子的。对，所以哈，其实哈，那个右边那一个人的话，在左边吸的过程里面，一边拿那个什么那个像是一个像是这个有点像是那个挖耳朵那个棒子一样的，在那边挖。要帮他清。对，所以我们在看，你看哈，我们在看另外的图片里面，就是刚刚那张图片，刚刚那个工具。左下角看到没？这个对，还有整套的工具。那这些工具的话，就是在抽鸦片烟的过程当中所使用的辅助工具。那为什么还要用到铅球啊？后面的铅球我就不太懂，为什么要铅球？可能是这是不是那个啊？它叫做是烟球吗？鸦片球。鸦片烟球哦，那个可能是一个只是一个象征的，就是做好玩让你看长什么样子了。哦，就是不会，就是会有那个鸦片的。你讲的那个烟膏还是什么？烟膏是装在你下面看到那个罐子里面，就是在这个吗？对，那个是装烟膏的罐子，就是它的。那像这边的话是这个，就是这个就是烟膏、啊，就是装烟膏那个小容器就对了。那这装在哪边？这个是装在哪边？装在里面吧。在，你可以开吗？可以啊，拉起来就可以了。看看它是怎么装的。这我想讲，这是迄，我叫是这是啥物？你敢知道？敢那布袋戏迄头嘞？
哦，布袋戏红啊，迄个头，你讲这边甲做一身，佮变布袋戏啊？这个就是我父亲买的时候，你看这个地方是买这个跟这个这，哎，它这个还是好像这是不是玉质的啊？这个还是玉质哦，它的盖子居然是玉质的，这个地方是不是可以再拿起来啊？我也不晓得，从来没有。啊，你说这个，你说烟膏是塞在里面，是放在里面，对，哎，不要再用，把它搞不好，别把它会断掉，嗯哼。有欸，就是应该是可以再开的，它应该是可以再开，可以开的。因为鸦片烟膏的话，本身的话，它是有点半粘稠状的东西，嗯，所以它遇到热的话，慢慢会成那个比较像是那个牛皮糖加热以后那个效果那个样子，所以它必须有个挑子去慢慢去挖那个东西。哎，可是教授，它这上面这边的话有一些积累的痕迹，嗯哼，如果它是放烟膏的话会这样吗？还是说它要烧过以后它才会？这个就不太清楚，所以这个东西的形制蛮特殊。刚刚讲中式的那个烟那个什么放那个烟罐是那一个才对，我们一般都是小罐子装的。就是放到这个罐子，就那个罐子里面装的，这应该会比较好挖，还是？那应该比较好挖。那像这个的话，怪怪的，上面的那个脸型也像是外国人的脸型，所以这个东西我就觉得很特殊了。嗯哼，因为如果说这个东西跟这一道配的话，或许它是外国的东西。这有点像中东，是不是？眼睛比较大一点，来。佩宇先看一下这个了哈，那这个哈，这个烟枪的话，我们待会呢也好来研究一下哈，因为这个比较长一点。那刚刚有特别看到哈，就是我们如果说真的是，那个鸦片的一个烟枪的话，应该会比较像这个哈，但是它这个又很特别哦，上面的纹饰非常的精致。另外呢，它这是不是可以拆卸？可以啊。你能不能把它拆开？我没有拆过嘞。啊，你没有拆过？没有拆过。嗯哼。因为我刚刚转一下这边，你看哈，我轻拆，我轻轻的转可以哈？可以的。坏掉不要找我哦。你看，它这个应该分很多的段哈。应该可以清的。这边有一段，然后这边也有一段。好，那另外呢，我们来看一下它里面的材质，它有点类似那种掐丝的那种工艺哈，我不知道是不是。然后它的边丝这个地方，我是比较觉得它很像伊斯兰的那个图腾。你到那个回教的地方有没有？回教的那个他们做礼拜的一个那个教堂里面的话，你其实是可以看到这种图腾的。而且其实这一根烟管的样子比较像抽旱烟用的，旱烟啊，就是一般的那个烟草。就是放一般的烟草在这边，放一般烟草烧的，对，因为它没有地方可以烧啊，它没有地方可以被加热，加热没有。然后它的材质是什么、啊？这看起来像铁，是不是？还是感觉起来好像有一定的年代哦。好，来，佩宇，你刚刚有看过吗？我们不方便把它拆下来啊，哈，等一下不知道。我觉得这一看就知道，一看就知道是有钱人用的。很华丽，因为它的这个做工来讲的话就很讲究，嗯，对啊，非常的讲究，很细致。只是说现在看不知道它是不是有年代，你知道这种图腾很多哈，在那个，在那个中东的市集吗？伊斯兰的那个帽子，那个帽子有没有那个小白帽上面，其实会看到这样子的图腾，啊，回族人啊，哈，回族人戴的那个，一看就知道不是中原，不是那个中国的东西。鸦片烟管的重点是有个地方要被加热，嗯，有人被加热，可是这个东西是没有地方被加热。好，那我们就把它分开来估好了。我们的鸦片那鸦片的工具的话，我们另外再估哈。我们先来估一下这一个烟枪哈。那个杨先生，您自己评估呢？我觉得这可能应该有年代，您自己估多少？我自己说，我说乱讲的啦，五万块这样的。五万块哈，这个嘴在哪边啊？这边啊，这哪里？打开这边。啊，你无把这拍开，这也当开吧？不是，也是要转啊。嘛是还等哦。这个转它，这个如果要抽个，哎呦，嗯，哎，不错哎，你看一下它这个上面这里。上面的洞有多大？它的没有很大。小小小小的一个孔而已，那有可能这个有可能是鸦片烟管啊？这个是鸦片烟管啊？因为鸦片烟管的洞才会那么小的一个洞。可是这不好清吧？这个，但是又很奇怪，这个太长了。那个是这个可以分解啊？是啊，一旦分解，还不够伤长啊？你敢不知道？好，我们来评估一下哈，这个清朝时期的一个烟枪哈，目前市场上的参考价是多少？请见价。